大家好，我是菜小妹儿。这我种着菜园，这菜都是长起来了，不过等着下雨，这有半个月没有下过雨了。它的长归长，长得可慢，这也太旱了。我这给俺妈俩叫这菜园的菜浇浇肥。妈，哎，给你帽子，你帽子你走那走那凉的地方给我。你放一块，看着你走两个地方给我，你看着我歇着，我来捡。走吧，走吧，你这热的，我叫你给他干吧。你热凉快，你去歇歇去。叫。给我吧。给你帽子你吧。不要帽子，给我。不要帽子，哎呀，看那头上了。我先把这个瓜给浇一浇，你看这瓜长得咋样？可多，这是羊角蜜，来看看。等长腐了，你们家要吃哈。这一趟的是小白瓜，结的还得可多。我种的时候没想到它会结那些。昨天俺闺女过这边来玩，她那顺手摸呀摸了一个，我给她掰开尝尝，还怪甜嘞。看看这小着嘞，这才开始长。快控制不住，一会儿就该玩了。这会儿可老实，才到这边来。爸，嗯，你给他大家介绍介绍，找找看，你给大家介绍介绍，你这哪样的？看看，是吧？都说一会儿都控制不住，开始摆着说嘞。这俺闺女才两岁，这太皮了，这比男孩还皮嘞。到这没有一分钟，开始摆着这水嘞。不管玩，你看这小孩，你这瓜浇的不还不好不长了，这个地呀。给你种点瓜，快去。你那瓜哈，快跑快，使劲抽！那又关点了。嗯。这红红长长，俺摘个瓜啊，是吧？摘个瓢吧。好，去给恁奶奶在那边吃去。去吧，去。你尝尝。我浇菜了，不吃嘞。嗯，你尝尝。不吃。别摘了，不行，妈，你摘多了吃不了。啊，摘多了该几天吃。哦，来，奶奶。俺娘也偷劲儿了。压着偷劲儿。青菜我给你好点吧。还有嘞，那边。我给你好青菜，太太。不想吃。叫大林你好一把。我给你好点，好不？等着吃吧。你等一下，我给你好一下啊。叫大林你好一把。好。我给俺妈俩在菜园浇菜，俺邻居太太从这过，我给她好点青菜。在农村就是这，你给啥东西都你给我点，我给你点，都吃不完了。你也塞不了呗。塞不完是吧？再分开塞。还太多。我从两地嘞。这边够着了。够着了。哎。现在够着够不着？哈哈哈哈哈。我有爷爷的。